来，这个料子的话是当当当当，是一个紫色的。哇塞，看得到吗？这里还飘着一抹绿色，看到了吗？姐姐，嗯，来这里干嘛？今天啊，你看这边的话都是一些新建的一些房子，你没发现吗？哦，今天来买房子？那我肯定是早买好了。今天过去看一下装修怎么样了。我靠，在哪里？这里吗？在前面一点，就前面那一点。对对对，就是这一个小区前面那一个。这个是单元楼，我买的那个是别墅区。踏别野啊？那必须。我靠，可以啊。以后带你参观一下哈。可以。现在的话正在施工中，就这里，就这里。哇。咱们打转弯针进去，是不是看着比瑞丽的其他房子要漂亮一些？这么豪华的吗？就从这保安穿的这一身制服，我都觉得这个小区绝对 OK。所以你就买了？对，它的格局的话就是别墅嘛，然后是四层的。哎，这种装风格我挺喜欢的，挺喜欢的，就黑白的这种。啊，我也喜欢，我觉得简单高级一些。高级一点。我不喜欢那种什么黄色啊、红色啊，我都不喜欢。我觉得就这个高级一些。等一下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你好。喂，妹子。啊，你说。哎，你要取的现金可以来取了。预约那个现金已经可以了是吧？哎，好呢。好，我现在一会儿过来哈，我马上哈，稍等一下。你大概什么时候能到？我半个小时，我半个小时过来哈。你尽量快一小点的，因为他们五点钟就要关门。没事，好的好的好的，好，谢谢了。留着给你，好的，拜拜，不客气了，好，拜拜，我预约取了100万现金。哦。5点，哇，还有半小时。那咱们尽量赶紧参观一下，带你过去啊，就这，在哪里？就这，就这里。就这里。我靠！我靠！可以啊！你下去看看。我看看。你不是买了两栋吗？就这一栋，然后还有后面这一栋。你看一下，就这一栋跟这一栋嘛。我靠！一起的嘛。这样更不是什么家庭啊？大气一点。什么家庭？哎，带我上去看一眼。带你上去看一眼。对，带我上去看一眼。带你去看一眼。没问题。这还不能满足你。我已经在开始装修了，是吧？已经在装修了，对，小心点。反正就是这两栋的话，到时候就是连通的，你直接上二楼看吧。直接上二楼。对。可以。因为二楼的话，直接有个空中花园嘛。可以啊。看到没有？这两栋就连接起来了吗？二楼的话是个主客厅。哦，可以。得劲吧？得劲。房间呢？房间这里也是个房间吗？哎，这个当员工宿舍吧？可以啊。那我给你打工一辈子。真的？那先把合同签一下好不好？先签合同，先签。这叫归属权是我啊，这个房间。不，我挑个大一点的，这个有点小。有点小，楼下有个大。哇靠！给力吧！可以可以啊！多少钱拿下来的？不少钱拿下来的，好像是600多700。为什么是好像是呢？因为这是我朋友的。哦！都你了，我朋友买的，但是这两栋真的都是他的。我靠！一会儿你就见到他了。哎呦！我之前有跟他来过这里，然后他今天说。给我看个料子，但是他有点不方便，他在冰刷中嘛。那咱们在这等他一下就好了。好热，在这等吧。我以为是你的呢。你以为是我的，我也想说我的呀，那不是。真可以啊，我再看一下。但是他们真的是两栋一起买下来的。真的、啊，一起装修的啊。都在一起装修了，你可以看一下嘛。前面后面都在装修。等着他到时候装好了，我带你过来玩。我靠，这个房间大，这是房间吧？对，这也是个房间。可以。其实它就是那个两栋房子中间的一个，那个下面，知道吧？他把它搭起来了。他故意把它打通了。对，故意把它打通了，做一个大房间嘛。要么可以做一个大的厨房的，大厨房，太奢侈了。我喜欢宽宽的厨房啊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咱们在这里等啊。哎呀，牛哥 ，Hello， 你来了，哇，你也太低调了吧，低调一点好你就这样拍一下，你看得出人家是拥有两栋别墅的人吗？看不出吧，看料子、啊，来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朋友啊，叫他牛哥，你放地上就好了，我欣赏一下什么货，好货，哇，
水翻砂，来哥哥姐姐们，一个水翻砂的一个料子，先看一下翻砂啊，看到没有？翻砂的话是特别细的，你从这些地方去看。来，这个料子的话是当当当当，是一个紫色的，哇塞，看得到吗？这里还飘着一抹绿色，看到了吗？哇，这个料子好啊，牛。必须好啊，我的货能不好吗？你的货能不好吗？是吧？这个是刚发回来的还是刚开出来的？刚开出来的，也是刚刚矿上过来的。刚刚矿区过来的，来大家看一下这块料子，我们先看，我先看啊料子啊。可以啊，你看。方言都讲出来了，我先看一下料子啊，哥哥姐姐们。来，这一面有一个大开窗，开窗的部分的话都是一个紫色的一个玉肉啊，看得到，肉质的话很细，胶感很足。来，咱们看一下背面，背面这里也有开窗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其实像这种料子，它就是整一个都完全熟透的，你可以仔细看一下它的一个玉肉，压灯的话完全都是通透的，看到没有？来，完全熟了，完全脱砂了。水翻砂的料子其实它就是经过一个在地底下经过一个河流，还有它的一个沙子的一个冲刷啊，你可以看得出它的一个皮壳完完全全压灯的话都是露肉的。哇塞，这边的话都可以开，都可以继续扩的，你看一下这胶感，我感觉这个一灯压上去啊，看到没有？它那个寒光凌厉，你看它的灯头清晰可见，它光是完完全全往里面走的。一般紫色的料子你压灯的话它可能会棉重啊，有阻光的一个现象，你就看不到它那个灯头啊，但这块料子总真的特别了，哇，真的好漂亮。来给你们斜光灯走一下，哥哥姐姐们看它的一个玉肉，哇，基本看不到任何颗粒结晶，完完全全就是一个干净一个大胶块。什么价格？这个啊，简单粗暴一点，170万。170万啊，那这个料子换你一栋房子行不行？那肯定换不到呗。换不到，我操，我这个是别墅啊，这个是。你这房子一栋多少？这个一栋的话不带装修吗？一栋吗？300万。300万。嗯，哇，你这个一次整两栋啊。一栋吗？我觉得小了一点，小了一点，对，所以我直接买两栋吧，刚刚好嘛，又可以打通。打通，那就是两栋做一栋住了。对对对，这样住的舒服一点，大一点。一栋多少平啊？一栋的话298平。298平，两栋600平。将近600平了，如果是算作打通的这里的话是不止的。那是哦，那肯定这公共面积都让你给摊下来了。那如果你去任何一家买房遇到这样的老板是吧，一次性跟你买两栋，那你怎么样也得送人家一点公摊面积了，是不是？主要是因为能打通嘛，只要能打通，所以你就以两栋连在一起。如果说买侧边的两栋反而还不太好，我刚看了，对对对，我刚开车过来的时候，两边侧边的它不好打通，不好打通要把墙给倒了。对，那你很顶啊，600万。那我这个料子得有，你说170是吧？170万，得拿4块来换。来，这个料子的话170万的话是完完全全看得到啊，哥哥姐姐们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它的一个肉质真的是特别细腻，水翻砂的一个料子，然后色的话是特别浓郁。大家应该以前有看杨老师视频，有跟大家说过啊，像水翻砂的料子它起货的话会翻种翻色，它的一个色要比现在更浓艳，然后它的一个种的话会更加的一个冰透。来，你看这个一个斜光灯，看到没有？整一个就是一个大胶块啊，完完全全一个大胶块，整一块的话都是肉，而是然后这块料子的话它的一个体积也很大，我真的好久没有见这样水翻砂的一个料子啊，那么漂亮，全身脱砂的啦，色还那么浓郁的。来，多少谈一点？谈一点，一般牛总的料子我从来不砍价的啊，给你少10万块钱吧。160啊，那10万是，哎呀，我都没有报价的，这个你应该看得到，个头这么大，色这么好，种又好，是不是？嗯，的确是有点漂亮，这块料子开窗的话也是够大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像这一边啊，你可以拍近一点看，来，哥哥姐姐们，已经玉肉已经完全暴露在外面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样子的地方我随便一个斜光灯它都是透的。来，你看我往这边打灯，看到没有？完完全全都是透的，这边也是，这个的话还带色，来，绿色，好顶啊，这种水真的是没得说，你看我这样远远的它都能透啊，你说什么概念？拿下来就是直接做货的东西啊，哥哥姐姐们。来，牛总，这个料子多多少少谈一点吧，我给个价吧，128。
128。我拿出诚意了，好高的。你这肯定也太狠了吧？那没有。128。你看我这个价格，你都是拥有两栋别墅的人了，我的别墅还在哪都不知道吗？128的话，真的是不赚钱的、啊、这个东西。不赚钱？那就不赚钱，给我漏一个。给你漏一个，漏一个，你多少加一点？多少加一点？啊，那你再多少让我一点？你多少加一点吧？你让我一点吧。我让你一点吧，这样吧。啊，你说。138万，好的吗？138。啊，那就这样，130整数。130整数。130。还这真不赚钱。整数，我刚刚好预约了，取一个100，一会儿我就拿过来给你。我现在赶着时间，我真赶时间。给现金是吧？给现金，对。我一会儿就拿过来，我公司还有点现金够的。给现金嘛，我直接拿现金给你。给现金吗？可以。130哈。可以吗 ？OK。啊，你给现金的话可以。我真的赶时间，我刚刚跟我说5点之前过去取。可以吗？如果你确定给现金的吗？可以。OK。啊 ，OK 嘛，成交嘛。我带走哈。可以吗？谢谢牛总，哈哈，牛哥，真是爽快啊，跟他的名字一样。来，哥哥姐姐们，咱们到自然光给你们看一下。那你跟我直接过去我公司坐一下。可以可以。去不去？啊，你可以。走。那就咱们去我公司拿钱，来，你先拿着一下阿涛，我想到外面自然光给哥哥姐姐们看一下。来，哥哥姐姐们，你们来自然光看一下这一块料子，看到没有，这颜色真的是特别浓郁，而且是一个水方纱的全身脱纱的一个料子。来，背面完完全全都是肉啊，还有爆色的一个地方，看到吗？哇塞，来这边也有开窗，像这种料子真的是起货以后翻种翻色，特别漂亮，色会更浓啊。来，现在的话可以放到我的车上了啊。那这边到时候你房子弄好了，你要叫我的。过来喝茶嘛，到时候。对，到时候装修好了，我跟你打工。这人。哦。要给个房间我住。不要理他，不要理他。好好好。那先去公司吧。可以，你开车了吗？我开了。哦，可以，来走。拿下了啊，哥哥姐姐们，来，咱们现在的话就回公司啊，这个料子已经拿下了，咱们回到公司再给大家细细的看一下这个料子啊，走。来，哥哥姐姐们，咱们现在的话回到公司了啊，给大家说一下这块料子，再细细的说一下。这一块呢是一块水方纱的一个皮壳，纱地的话很细，大家也看到了啊，然后开窗面的话很大，看到没有，这个斜光灯能拍得到它那个玉肉啊。然后这个料子它有一个很美的一个地方，就是它出了很有很浓郁的一个紫色啊。来这里你看，看到没有，这里的话有一抹绿色，其实这一抹绿色真的是有点那种画龙点睛之笔。如果说这里啊它开出一条手镯，把这一抹绿给圈进去，这样的一个手镯的话真的是妥妥几十个 W 的啊。然后这块料子的话，咱们这个价格拿下来的话也是特别 OK。 来，你看它也是没有任何地方是可以浪费的，看到没有，这些的话都是浓郁的一个紫色。其实你仔细看它这里面，看到没有，没有开进去，它里面的话也是有一点点绿，感觉到了吗？肉质的话也是特别细腻，整一块完完全全熟透了啊，看到没有，哇塞。来，再给你们看一下这一个面开窗面，其实这个面的话，它你就能观察到它的一个玉肉啊，它的一个种水真的是特别好，这种水真的是没得说啊，冰冰透透的，看到吗？颜色的话也是特别浓郁，很紫很艳啊，大焦块整一个。然后这个的话我还没上秤啊，估摸着的话有个几公斤，想知道的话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我称一会告诉你们啊。来，咱们的话就给大家说那么多啊，这一块料子这个价格真的是相当 nice。来，喜欢翡翠或者是喜欢杨老师的车友可以添加杨老师的微信还有 LINE 啊，然后咱们的话就先记录到这里吧，爱你们。